天还没亮就起床了，准备出发。可以去了，看到没？菌子还要做馍呢，小黄菌，看到没？还可以要的吧？那边还有一朵。看这菌子，看都看不到。哦，黄赖头真的好哎！看早晨的天空，就是如此的漂亮，代表着希望的开始。去，你看，那么多人走过了，还这么大的菌子还留着。咦，这大的麻香菌啊！看到没？哇，开盘了，来的晚了。看到没？躲这一躲了。蚊子踪着，看到没？哎，小豆菌啊，怎么长得这么好看？承受了。太张紧了。你看这么大，还有这朵。太爽了，这朵胖胖的。还那里有一朵。太爽了。双木啊，双木啊！这朵倒是漂亮的很呀。胖墩胖墩，你看你亮多好。什么？你别看你哎，小看这个它。哦，这你看看，哎呀，多最高了，找。你看这。单找一朵，旁边又有5、6朵，看到没？哟，哇，太好看了，5叉，哦，60多，妈呀！不，这啥子是吧？妈妈，那么近你给，看那漂不漂亮？太爽了。躲在这松毛里面，真是需要抓吗？只要卖在这儿，就不会留着。白葱，几大朵，那里还有2朵，把那朵养着。你看明天早上看在不在？很多人说把小的不要找，我们这种找的算是可以的了，但是第2天早上来就不在了。这里又有这个，这里又有一种。
这里又有一朵，2朵，把大这朵搬了吧。在一起的，算了。那里养着一朵，这里1朵，那里1朵，那这里2朵，这2朵把它搬了，我不行，改了。要被他们找了。明早早上早来，小牛肝菌看到没？太小了，洋气。远处有1朵了，看看什么菌？小黄菌，啊！看看这小窝牛肝菌，那么多，好多朵呢，把它盖起来，养2瓶。那些说要来找我的菌子的啊，我在这里养着，快点来找吧。小黄菌又是小牛肝菌1朵。来看看这一窝，哇，太爽了！几朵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朵，目前7朵，看看，刷。你看那，全部在这里面拱着，太爽了！来的正是时候，这几朵。零的这朵还有点没了，没事，不影响。这个，哇塞，过了去下，赶到几朵？这装汉，赶到一朵，赶到一朵。难了，难不得吧？今天又找了这么多人。妈找。好亮，又大又漂亮，对。来，我来带你们去找菌子，对，看这么多。